欢迎来到王一博粉丝渠道。王一博，登顶文娱蓝皮书，谋大局者，王闸。王一博登顶 V 榜综艺嘉宾两连冠加综艺势力榜两连冠。王一博传媒一号文娱蓝皮书持续登顶。男艺人商业价值 TOP1， 男艺人带货率 TOP1。这些数字背后都说明王一博如今在娱乐圈的号召力和影响力，成为95后中的佼佼者，更成为娱乐圈新一代偶像的榜样。他的刻苦认真和他的天赋才华一起，成为粉丝和网友热爱他的理由，而他正能量的形象也一再被央视所肯定和推崇，成为青年一代的榜样。特别是他低调内敛的性格，不事张扬的个性，如此盛名之下依然谦虚有礼，恭敬有加，让人找不出不喜欢他的理由。他是一个追求本心活着的人，三观极正。看他交往的朋友也能知道，他身边的人也和他一样，都是踏踏实实做人的人。比如亲爹粉汪涵，比如带他成为职业摩托车手的尹正，比如永远积极向上的大张伟。和胡兵、刘雯这样业界顶尖人物的交集，他们的专业精神和敬业程度对他也是莫大的影响。如今看来，才明了王一博对自己未来道路规划的用心和谋篇布局的英明。24岁正灿烂的年华，当所有人都觉得出演偶像剧是他的无风险加分项，上门来的资源也拿到手软。但他看得更远，格局也更大，他接演的都是正能量角色，比如缉毒警察、维和警察、革命烈士。就连古装剧也是场面更为宏大的悬疑侦探剧。他把自己放到了一个更高的舞台上来淬炼自己，特别是如今娱乐圈接连地震的今天，更能看出他决策的精准。特别是在大是大非立场上，他表现得更为果敢和迅速。和乳化品牌解约，自掏腰包来承担后果，不惧经纪公司的阻拦，在第一时间表明自己爱国的立场，也让他赢得一片赞扬声和喝彩。他的每一步都凭着自己的本心和热血在行动。为什么很多妈妈粉这么爱这个孩子，就是他树立了一个三观正、心态好的典型。这一季的街舞比赛上，又回归成为队长的王一博，把学习和分享作为自己的主要目的。面对这一季街舞中的世界级大神，谦虚有礼，但也敢亮剑，表达自己对街舞的理解和年轻一代对街舞新的诠释。这样的心态让他面对比赛时更加轻松自在，也更能彰显自己昂扬的斗志。所谓成大事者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后面巴拉巴拉一大堆。这句话被传颂了上千年，自然有它的道理。每一个攀登顶峰的人，都是从遍布的荆棘中杀出重围，超越了自我，成为一个新时代的象征。王一博未来的路还很长，需要更多的打拼和征服。作为土著原始粉，每每写到这来都会热血上冲。陪伴一个如此正能量的偶像成长，也仿佛看到了自己的青春在发光一样。他的个人准则就像他的造型一样，低调内敛的整体格局，总有不经意间的惊艳震撼到你，让你惊叹，原来这才是王闸的本源。即便是黑色系的整体造型，即便是口罩棒球帽保护，也依然隐藏不了他闪闪发光的本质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该频道以支持我们。